老萧萧敬腾30日以分身狮子合唱团主唱身份接下啤酒节演出，一连唱了阿飞的小蝴蝶、只能想念你、王菲，安可曲还抢先唱了新歌 Lion， 这也是狮子合唱团公开的首场处女秀。We are the lion，都说了是啤酒节，怎么可以不喝酒啊？喝酒了没？没喝，喝了，喝不醉。我喝一口水。我喝酒的话，你知道会怎样吗？我没喝酒的时候就超嗨，喝酒的话我怕我就跳下去。老萧个性真的越来越邪心，也逗得现场观众哈哈大笑，结果现场粉丝也跟着起哄大喊要老萧喝酒。不行哦，我喝酒除了会跳下去以外，不行，我等一下自己开车回台北，不行。嘿嘿嘿，老萧真的越来越顽皮，逗得粉丝心痒痒，以为可以近距离接触，不过一连唱了6首歌，让歌迷听到耳朵都快怀孕了。不要再等待，We are the lion。